不渴燥但痰多这个原因呢就是它30秒把它清干净。如果你不渴燥，但是呢痰比较多，刚咳完没有一会儿又有了，就是说明你这个痰呢不是从气管里来的，而是从食道内出来的，这就是呢食道中有粘液了。那么这个粘液怎么来的呢？大多是脾虚滋生了痰湿，痰湿聚集在咽喉，就形成了这个所谓的痰。而且呢这类人不仅只有痰，还会有其他的症状表现，比如舌头比较胖大，两边有齿痕，口干、头晕、疲乏无力、困倦食欲减退等。对于这种情况，有些人可能会选择吃一些参苓白术散，但如果吃的对症呢，确实是有效的。不过临床上很多脾湿的人呢，还会夹杂着寒热错杂、湿热寒湿等，因此调理的时候还需要根据患者的情况酌情加减才可以。